Hello， 欢迎来到加持桑的萌分享。今天我们来看本月新品，由万代采用网络限定的方式发售的2G 能天使 R4。这个我们的不洗澡叔叔也是好起来了。继 HG 的歼战旗之后，万代连续2款00系1:14模型都是为它准备的。那么按照惯例，先从玩具的外包装开始看起。2G 模型一贯的左侧正脸帅照，右侧全身写真。只不过这次的能天使 R4明明只有普通 MS 的体量，包装方面却和去年发售的雪崩能天使来到了同一尺寸。好的，咱们也是话不多说，直接来打开包装看看吧。一开始我是真没想到体型轻盈瘦小的 R4万代是怎么开出18块板件的。直到拼完后我才发现18块板件到最后能用完的只有7块。大量沿用老模具的同时一体成型骨架它也没放过。是的，你没听错，26年了，一体成型骨架还没退休，这都快成了万代的非文化物质遗产了。并且这款R4在骨架部分能与14年的能天使有90%的重合度。至于这10%区别在哪儿，各位可以不妨猜一猜。以下3款分别是 R4、雪崩能天使、能天使的骨架。首先这款贴了贴纸，看着有那么些饱经风霜的，就是我刚刚拆开的能天使的骨架。而这款崭新出厂的是我们的 R4的骨架，首先就是在胯部连接前裙角的位置是做出了区分，由原先的锥字形凸起改成了这样的方形凸起，但其实在套上外甲之后，外观上来讲并没有什么区别，当然可动也没有做出什么区别，这个我们一会儿再讲。众所周知能天使修复型4和能天使之间还隔了 R2 和 R3， 而仅只作为添加了外挂组件的雪崩能天使在大腿处骨架都做了新规升级。换而言之，隔了3代换了机师的 R4在能天使血统方面比仅增添了外部组件的雪崩能天使更接近能天使。此外，这个历经多年，我估计这个模具也是被万代蹂躏的差不多了。还能发现有区别的就是肩部骨架这里的巨型飞边了，对比老2G能天使，我都怀疑我玩的是 KO 偷跑啊。吐槽完骨架部分，我们继续来看到模型本体。外甲部分的新规度还是挺高的。首先就是头部天线，2款能天使不仅在配色方面做出区别，格拉汉姆特化的 R4在天线中间细节部分也有异于 R2、R3 为全新开模。不仅如此领口位置的黄色天线与胸口肩电容上方的白色盖板也都为全新开模。由于是从 R3 升级而来的，所以下半身除了前裙甲以外都是与 R3 别无二致。转到背面区别就明显了，大到背部太阳炉与后裙甲的不同，小到大腿外甲与小腿盆口的差异。最后就是能天使 R4 最具标志性的新规手臂了，整条手臂为全拼装，并无使用一体成型骨架，但是就单论可动性怎么还退步了？尤其是这个手臂平台稍微抬高一点还会顶飞肩胛，其余各处可动就与普通能天使别无差异了。同为本体挂载装备的肩护盾在外部轮廓上与 00Q 的十分相近，但是这次除了肩盾的转轴活动关节与部分连接件以外均为全新开模。不难发现在整体尺寸方面就大上一圈，其内部细节也是完全不同，这也使得肩盾部分的基板件遗留下大量废件，再加上原为能天使的 A、D、F 板件，这下补件和做改造的零件都不缺了。但也别高兴太早，这些可都是算钱的。配件方面，右手边除去一体成型骨架自带的握拳手以外，就是标配的开掌手与握持手。左手边这边只有一只握持手，虽然多于废件中是有附带左手造型手的，但是不论是造型还是颜色一样都对不上。我知道格拉汉姆是左撇子，但这左手也不能只能用来撸吧。武器部分在肩键上实现了能天使的7刀配置，除去作为主武器的肩太刀以外，其余的肩刺刀、肩战刃、肩战刀都是两成对，给了6把。肩太刀的尺寸非常夸张，比 00Q 的肩剑舞还要长出一截。副武器的肩刺刀可以翻折握把变成步枪形态，肩战刀和肩战刃虽然不像 00Q 的浮游刃那样可以融合在主武器上，但也同样具备挂载在肩盾上的功能。其余的肩刺刀和太刀也能各自收纳到腰间和背部。肩护盾和 00Q 的一样可以多方向弯折，腰部的收纳剑鞘也同样具有活动性，可以稍作调节摆出一些拔刀的动作。OK， 那么以上就是本套2G 能天使 R4 的全部内容了。距离上一款能天使 R3 的发售时间已经过去7年有余了。去年发售的2G 雪崩能天使还知道在大腿胯部升级一下，眼瞅着明年就是0020周年了。
本可借这个噱头啊，搞个什么能天使 1.5 之类的小惊喜啊，然而并没有，还是那套可动不行，把玩把持力度又软的一体成型骨架，关键是还飞边，拼装过程枯燥乏味也就算了，把玩体验还遭罪，完事它价格还贼贵，5000日元定价，成本全砸在多余废件上了。哎，多的也不谈了，就当我没玩过2G吧。好的，那么本期视频差不多就到此结束了，感谢各位的观看与支持，我们下期不见不散，拜拜。